你敢相信北盘江最后的手动人竟然是我吗？再待下去，我都要成荒野求生了，兄弟们！我能坚守下来，靠的也仅仅只是运气。不管是洞内涌出的瀑布水，还是过山峰频繁造访等等等等，如果处理不好，那就不是故事了。从我脚边爬过去的，我。但北盘江鱼种丰富，出洞就能钓鱼，实在让人难以割舍。虽然现在乾坤洞上下游20公里都毫无人烟，而且鱼情艰难，但我想坚守之下，总会有拨开云雾的那一天。所以为了能够完成兄弟们对我发起的挑战，我必须未雨绸缪。昨晚又是一场大暴雨啊，兄弟们！我生怕这个洞它又淌水，所以我今天做了一个非常重大的决定，我要为上3楼做准备。你们看，这个3楼它就非常干燥，还很大。只要我把这个平台搭好，然后我再做个楼梯，我就可以顺利的住进3楼，那我不就可以高枕无忧了吗？有道理，兄弟们，开干！桩刚打好，兄弟们，又下雨了，得赶紧赶工期了。终于搭好了。有了这个平台以后，距离我们上3楼的目标就又近了一步，兄弟们啊，不要瞎想，做这些都是为了能够顺利的完成这个挑战，好吧？啊，每期钓上一条3斤以上的鱼。但天知道要挑战多久啊！再待下去，我都要成荒野求生了，兄弟们！我本来是个户外小白，硬生生在北盘江快变成户外大神了都。我发现我这个洞口压根它就不留鱼，但是今天我必须要开个奖励道具。一雪前，此刻如果我说我今天必上大鱼，你们肯定不信。但是今天在这个新钓位，我会拿出我毕生所学来证明自己。杆子都用的是根9米的中回太白6H 大综合打窝。今天依旧是个新钓位，兄弟们，窝子不要打太多了，搞个1包就行了。老坛的蜂蜜玉米，够里头。好 ，OK， 大草鱼我来了。线组就先搞个5+3啊，威德森的大物线组没有问题，兄弟们。兄弟们，调8、9目，钓2、3目，够里头，完美。哎呦，我来了，兄弟们，搞到了，什么东西？开竿白条啊，嘿嘿啊，翘嘴，兄弟们，小翘嘴1尾啊，不够3斤，走了，继续，第一竿就上鱼，那还得了啊！哎。哎，哇，什么东西？哎呀，哎，不过这条好像没有3斤啊。哦呦，翘嘴啊，兄弟们！嘿嘿嘿嘿，哎，别跑了啊，让我看一下啊。哇，怎么样，兄弟们，可以吧？虽然这条鱼没有3斤重啊，兄弟们，但它也是正儿八经的一条正经鱼啊，对不对？不过它的体重确实太轻了，兄弟们，让它回去再多吃点窝料，好吧？记得回去多吃一点，知不知道？快点长大啊！走吧。喂，哇，什么东西？哎，没有3斤，走。喂，哇，这条怎么样？什么鱼？没有3斤，回去找妈妈。哎呦，哇塞！呵，
这么大个白条，不够，回去。你们看这个水涨得多快，水草还特别多，它这个鱼它就不缺吃的，知道吧？你们说这个鱼怎么钓？我希望让我玩命的这12个兄弟心里能够有点数。我对你们有多好，还给你们回一堆的礼，温柔点嘛，对吧？21号，找快点，这是赣州龙南的陈某涛啊，兄弟，看你要怎么玩我。哎呦，什么东西啊？跳绳，这不轻轻松松嘛？什么意思啊？大坤再得1分。没有钓到3斤指压板，跳绳光脚跳20个以上。你这个指压板上面怎么还带尖刺的？怎么想的？啊，20个。23 4踩到这个鼓包了，一口气。咬咬牙，6、7、8、9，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，24，